由艾蜜莉·布朗主演的《爱满人间》是翻拍54年前朱利安·德鲁斯的《欢乐满人间》，要诠释经典角色，艾蜜莉坦言有压力。而今年贺岁档电影主要分成3个档期，宣传噱头也比吸睛。魔法保姆玛丽包平你回来了！迪士尼最具代表性的魔法保姆玛丽包平再度回归，由艾蜜莉·布朗来诠释角色。说起这部经典电影，最早出现在54年前。1964年，朱利安·德鲁斯饰演的玛丽包平比较甜美可爱，而艾蜜莉的版本较有威严，还入围奥斯卡4项提名。要诠释经典角色，也让她直呼压力很大。记者，你会不会感到巨大的压力？毕竟玛丽包平经典又有代表性，尤其朱利安·德鲁斯在54年前就演出过影星艾蜜莉·布朗，的确是有一点压力。因为我明白这个角色意义太重大了，他陪很多人一起长大。我知道我必须创造一个属于我的版本，我并不想模仿朱利安·德鲁斯，因为没人能够这么做。他的版本应该是被保留和珍惜的。其实今年贺岁片主要分成3个档期，包括1月底的《驯龙高手3》，以及2月1日过年前的《爱满人间》、疯狂电视台风电影以及大三元等。再来就是大年初1的《廉政风云》、神探蒲松龄以及艾丽塔：战斗天使，而宣传手段也比吸睛。电影大三元不只有财神爷造势，还出动大型扭蛋机，让民众试试手气，有机会抽到电影周边小物。大三元里面是一个红包袋，还不错哈哈。另外还有日本电影一男，剧情描述打工仔中了3亿头奖，却因为被同学给骗走，决心讨回3亿。在台北也出现宣传车上路讨债。几部电影在春节期间接力抢攻大荧幕，就看能否用话题制造人气，顺势带动票房。